实在是太不幸了。羚羊在怀孕3个月的时候，外出觅食，不幸被野狗给逮住了。为了躲避野狗的追杀，走投无路的羚羊便逃进了水中。由于担心水中潜伏的可能有鳄鱼，野狗一时间也不敢贸然下水。但为了填饱肚子，一只饥肠辘辘的野狗最终还是没能扛住，它二话不说下入水中，然后绕到羚羊身后，直接朝羚羊发起了攻击。双方顿时在水中展开激烈的厮杀。可在水中，野狗哪里是羚羊的对手？纵使野狗使出吃奶的力气，可始终无法抓住羚羊。岸上的同伴见状，瞬间坐不住了，他们徘徊在岸边，跃跃欲试。不一会儿，又有一只野狗下入了水中。目前2打1，羚羊形势不容乐观。很快，羚羊就被野狗咬住了耳朵，并向岸边拖去。野狗群见状，立即一拥而上。可怜的羚羊最终难逃厄运。